这一期我们来到了浙江台州黄岩的永宁街，听说这条街有很多老店，很多人从小吃到大，今天就跟我一起走进弄堂小巷来觅食吧。今天我们打卡的第一家店就是藏在巷子里开了快30年的辣卤锅，店里只卖这五样东西，但是巷子里来买卤味的人络绎不绝。除了很多老客，很多人是被巷子里的热闹所吸引才来一试。我蛮喜欢这个老店的氛围，充斥着市井气，喧闹拥挤却有人情味。除了一个像小报亭的摊位，巷子里有且仅有一把老式椅子供食客休息。鸡爪快卖完了，老板直接从巷子里的家中拿出了一盆鸡爪补货。就我们买的，我们除了卤蛋买了一个以外，别的都买了两份，感觉超级入味的。我觉得这是我吃过最好吃的小肠卷，因为它的那个辣味完全把它的苦味给盖过去了，肉也特别的紧实，还会带有点脆口的感觉。它那边生意超级好，一直有人进来买东西。辣鸡爪，怎么办？没地方吐。鸡爪它不是煮的那种，很容易脱骨的那种，但是它的那个肉的部分哦，超级软糯。爪子还是挺有劲道的。行了，不行了。这个有点腥，我觉得不是特别好吃。切下卤蛋，卤蛋很可，主要是它的汤汁都是特别的辣，特别的入味，汤汁已经感觉煮到特别浓稠了。鸡翅煮得很软嫩，基本上能一抿就脱骨。总的来说，他们家味道我觉得是我喜欢的，很辣，五香卤料味比较淡。最让人惊艳的就是小肠卷了。打卡的第二家店，阿红油葱饼。我们买了两个蛋清羊尾，那个店家还蛮贴心的，就是出炉之后按了一下这个蛋清羊尾，就感觉吃起来比较方便吧。好，这个也是他问我们要不要切半，我们选择切半，然后给我们包上这种牛皮纸一样的纸。来切下我的蛋清羊尾。外面的蛋清就是没有那种蛋腥味，
整个口感就超级软绵，感觉像吃那种老式的泡芙。里面外面撒了一层比较薄的糖粉，所以外面有点甜。这家的蛋清凉味真的很不错，可以来试一下。啥？这个一口咬下去，那个葱香蛋香。我的肉掉了，看不太清楚，但是我的一小块肉掉了。看这个边边地方就是肉。今天吃的最后一家店呢，就是路对面的这家黄岩一泡，温州的泡泡店。芋头芋奶应该是，店家撒好调料后都会取签，并把大块长条的食物剪成小块。这家店比较特别的是，炸串还搭配了三种不同口味的蘸料，不过我轻视后觉得糖醋的太甜腻，辣椒酱太咸，还是醋最适合我。这豆腐干好像麻花，很香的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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我是急诊还没有这么好吃，还这么好吃吗？好吃的。炸物取签蘸醋是我平时夜宵吃烧烤炸串的普遍操作，大家也有喜欢取签的吗？还是觉得直接卤串更加有仪式感呢？因为老板是温州人，所以我很好奇，温州的泡泡都是取签后然后搭配好几样蘸料吃的吗？弹幕里温州的小伙伴们快来科普一下。温州的特色鱼饼，我第一次吃炸起来的鱼饼，我觉得超好吃，炸物的调味不会盖过鱼饼本身的鲜味。这个葱有点大。那我休产假会给我。还有一种老皮炸蛋，你知道吗？产假你还想要有年终奖？可以的。那我要是休产假吃了。你喜欢吃这个吗？你喜欢吃炸蛋馅吗？炸完之后里面感觉这个口感像冰淇淋一样。吃完我点的这些之后，我觉得面结、鱼饼、香蕉这三样特别好吃，别的就是普通的水平，没有特别让人惊艳。因为这家店的桌子太矮，凳子太高了，我的脸都没法录镜。这期视频就录到这里了，拜拜，下期见。